哎，周琦，终于去美国了，可以啊你，过得开心吧？别回来了，反正我们也不想让你留在这里。你在这里赢过总冠军了，再去那里赢一个，别回来了。买张单程机票就够了。难道你去美国打球，就只是因为你身高高吗？别回来，好吧，允许你回来帮国家队拿个冠军。然后马上回去。咱们6点起床，可不是为了看你坐板凳上看比赛。别觉得你是为了我们，想做我的偶像，你要再努力一点。别回来，想都别想，让他们知道什么叫来者不善。要不然，我们就出手了。